人生行不行，挣钱我最行。那么人生不要太过的精打细算，到底行不行呢？我们来看一下，最近有民众说在美食街看到这一幕，觉得好夸张哦。这是这个好像这个一个家庭用完餐之后呢，把这个一大袋的葱花还有这个天妇罗花把它打包，那个酱油整罐把它倒出来哦，通通打包带回家。大家说，哇塞，是不是太节省了，太会精打细算了呢？你身边有没有这么一个精打细算大师的朋友呢？一块来听听看我们来宾们的分享喽。好，首先第一位是我们演员郭铁人，欢迎铁人。嗨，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郭铁人。我们婚顾业者 Vivi 欢迎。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 Vivi。艺人海产欢迎。大家好，我是海产。好，咨商心理师翠芬欢迎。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想先问一下，你觉得精打细算是一种美德的，要好好发扬光大？帮我举绿牌好不好？你说你应该觉得自己多赚一点钱哈，自己变有钱比较实在。举红牌，请举牌。这边是务实派的哈，喜欢赚钱的哦。我先问一下海产，你曾经带妈妈去吃饭庆生，2个人坐2桌哦，因为我妈是这种太节省、精打细算、传统勤俭持家的那种好女人，你知道吗？然后我那时候她生日要带她去吃饭，可是那个店家是有优惠的，就是一桌里面就是因为刚开幕不久，一桌会送1盘肉，就是你开1桌就1盘肉。好，我妈看到这个送1盘肉，她的那个勤俭魂就出来了。她说不然拆成2桌好了。她说好，我说哈，可是庆生呢？她说这个肉1盘399，就是加点的那种雪花牛399，分2桌就赚到了。我说不用啦，我再点1盘399，我点我们一起做。她说不行，真的要分开做。好，我就说你，因为我也不想跟他凹了，他就寿星，然后生日搞到一个他坐那一桌，我坐这一桌寿星，我蛋糕来，我不知道帮谁唱歌。对啊，好啊，这个吃就算，真的因为分2桌，他也不会为难你，你要分2桌，他真的就招待2盘肉。好啊，结账的时候，因为那个一桌就一个开锅费，算起来那个开锅费一个人要599啦，所以其实根本我还多花了200块。可是妈妈根本不知道，她就觉得她赚到了那一盘肉了，而且妈妈就是其实。你要说他解嗨吗？也不对，他其实就是很想帮你省钱，他也舍不得花那么多钱。我带他去吃无菜单料理，看得到101的那种，哇，那一餐下来吃，他其实你就好好的欣赏，你就拍照传给你朋友、亲朋好友，你就炫耀就好了。我就是要让你在朋友面前可以炫耀就好了。他不是，他开始一个一个记这个菜是什么，这个菜是什么。那也就贵啦。然后他开始开启那个超市的价格，一个跟我比，一个跟我比，然后花完之后跟我讲说，你这一次花了5、6千，对不对？你真的是多花4000多冤大头，这一餐2000多我就做出来了。你要花5、6千，那你给我就好，我做给你吃。可是我根本不是要花钱请他做给我吃。对。可是妈妈就会讲这种其实很解嗨的，就是你不是也说他解嗨，就是他就想要很省这个钱。他说我在电视上也看到101，我说这是不一样，我这个不一样，你在坐在这边看比较才是最厉害的。有时候你就要多花点钱，他很痛苦，好不好？他会很痛苦，也不是花他钱，他也不要哦。对啊。铁人，你是妈妈去餐厅会要求店家一件事情，什么事情？我觉得海产那个妈妈还算好，至少人家是送的。但是我妈妈是只要去餐厅吃饭，她的 SOP 就是这样子。他会说，比方说我现在坐下来，他看到隔壁桌，可能有认识经理，因为有时候我们去餐厅吃饭，可能有隔壁桌熟客，然后有些经理会招待说，什么王先生你来了，那就招待很多小菜或给隔壁桌。那我妈看到，她就会说，不好意思，那我们有没有招待小菜啊？那经理这样就不好意思，但我妈会讲得很大声，他隔壁桌也有招待小菜，那为什么我们这边没有招待？那经理说好，那没关系，他会讲给隔壁桌也会听到。那这店家一定不会说不会去解释，因为他就是大家一起嘛，就好，那我也招待1盘小菜给你，他就会觉得这样他就会得逞。那后来我会觉得说跟店家讲说没关系。你们就之后我会买单。对啊，因为这个真的是他的成就感跟我们不一样。我不要看这集。对。Vivi，你是去吃好吃的，爸妈还不肯去啊？对，因为其实呢，就是有一次我爸妈他们就是来台北玩这样子，对，那他们在我家的前一天是去我弟弟家，然后。因为他们很难得到北部来，因为我爸妈比较不喜欢北部那一种很拥挤的感觉，所以他们好不容易来，我弟就会觉得说一定要好好带他们去吃一顿好吃的。对，那他们就因为也没有什么，其实他们在乡下没有什么吃过那种火锅吃到饱，所以我弟就带他们去吃那个火锅吃到饱。结果去吃了之后，我妈一直要说这个是吃到饱。他就觉得他要吃到撑，才划算嘛，因为他就是吃到饱的，所以他就开始疯狂夹。然后我弟说他在当下的时候看到我妈肚子，真的感觉已经肚皮要撑破的那一种概念。对，但是他还是会觉得说，因为他就想说，他就有算一算说，这个因为那都算人头费嘛，对，他就开始
一样的，妈妈就开始算嘛，哦，我这样菜才吃几份，然后这样肉，然后什么什么。他要吃到超过他的那个金额，他才会觉得划算，所以他就把自己吃的超撑的。就果然回去了之后，晚上就开始肚子痛，然后开始上吐下泻，然后一直整个晚上没有办法睡觉，因为光他的肚子有没有消化不良，他就整个很痛苦。所以他隔天来我家之后，我就想，哎，好，今天换我照顾爸妈这样，然后我就跟我妈说，今天换我带你们去吃好吃的，这样很开心。我妈说不要，带我去吃面店就好了，就是一般的餐厅就好，受不了，就是便当店。对，因为他知道说，他如果去吃好吃的餐厅，他一定会忍不住想要吃很多。可是他觉得他无福消受，他就说我们去吃面店就好，一碗面才多少钱，他觉得吃得饱就好，不需要吃那些好的，反而是折磨自己这样。所以我们要学习用他喜欢的方式来对待他，对，不是我们希望他好的方式。妈妈的心态很奇怪，吃到饱。我妈妈有一次也是带她去吃和牛，吃到饱，她也是吃太多，拉肚子了。我说啊，你跟我不去上厕所？她说在胃里再消化一下好了啦，不然这么贵的东西刚放出来，对妈妈这种心态。因为你们家聚餐也是有规定的。对，他其实不是直接说出来，可是那个是我们大家心中的默契这样子。因为我们家就在乡下，然后我们刚好乡下又是住靠海边，所以吃海鲜其实很便宜。那每一次我们逢年过节，我爸妈就会觉得一定要去那一间海鲜餐厅吃，因为那些海鲜餐厅是他吃过，他觉得最便宜，然后就是修个短袜这样子，他就觉得说 CP 值最高就是那一间。可是我们每一次去吃都是吃那一间，我们又想要让父母亲尝试世界上有不同的美食，对，所以就会想要订不一样的餐厅给他吃。就我爸妈就会先问说，那个一个人多少钱，一桌多少钱？那他只要听说可能一个人就是会破千，他就会说那不要，还是要选那个我们家附近的那个海鲜餐厅。所以每一次定位到最后都不了了之，都没有办法成功就对了。他就会觉得说，我们家就是尽量控制一桌，可能就是大概7000块左右。在我们家那时候，我们家只有6个人，就我爸妈是我们4个小孩，7000块以内很容易达成。但是你知道，我们家现在有14个人。所以就变14个人，还是要7000块的话，很难。对，现在物价又涨。对，所以就变成你真的很难找到餐厅，然后还是不得不就只能妥协，还是去那个海鲜餐厅吃这样子。对，就变成那个预算都会被控制。那海鲜餐厅倒了怎么办？自己家里开。海鲜菜老板祝你福如东海，寿比南山，长寿的。你妈会节俭到食物过期也吃哦？她不知道医药费很贵吗？对啊。对，但是因为我爸妈他们的状态是。他们就会觉得可能胃是铁胃是都可以吃。小的时候可能就是没有办法吃到这么好的东西。然后因为我们家我们回去的时候都会喜欢带伴手礼，所以就会有带一些零食或好吃的东西会在桌上，大家可以一起吃。可是我们走了，就是我们回台北或者是回到不同的县市之后，一2个月后回去就会发现它还在桌上，然后已经过期了。那我们就会常常发生这种事情嘛，所以我们就会跟我妈说，过期就不要吃。可是我妈的状态就说，可是它还好好的，她就会拿给我们看说，你看它还好好，然后打开说闻味道没有走味，它还是一样很新鲜这样子。几次之后我们觉得不行，她不愿意丢，我们就做一件事，就是帮她丢。所以像有一次就是过年那个中秋节不是会有月饼，月饼一般来说会是冰在冰箱或者什么保存，但我爸妈他们可爱，因为他们说他们以前都是这样放着，也是好好的，也不用冰。也不会坏掉，所以他就这样子放着。可是那种现在的月饼都是习惯，可能不会加防腐剂，有可能几天就会坏掉。1-2个月后我们回来，它还在桌上的时候，我就会觉得我要把它丢掉。那因为我们丢过太多次，我妈这时候她学聪明，她发现我们发现那个东西过期了，她就说你们不准丢哦，你们丢的话我就跟你们翻脸。然后我们就想说好，那我们就要趁她不注意的时候丢，就在计谋这件事的时候。偷偷拿起来准备要丢掉的时候，我妈发现就立刻抢过来，然后直接一口塞进去，对，谁也不能抢。塞进去，然后就是让我们没辙，无法丢。然后吃完之后，隔天他说：“你看我是不是没有事，好好的，表示东西都很好，就是你们太浪费。”所以他就是变很厉害，就他吃得过去东西，他也不会拉肚子，所以他就觉得说他的做法是对的。所以妈妈的这个很重要的原则，我觉得很多人可能他心中的戒律就是不能浪费，不管怎么样不能浪费。那我们重点是说你可以过得更开心啊，你可以安心来享受哈。所以分这个怎么样去可以跟他做心理上的沟通，可以突破他这条线。其实我妈也有这样的
的倾向，所以我完全可以理解大家的经历。那他们通常都曾经匮乏过啦，就是说物资都是匮乏过，所以他在心理上形成一个印记很大。就是以前都没得吃，然后想吃也吃不到，所以他一旦现在物质很丰富的时候，他还是会停留在古代的，就他以前成长历程当中很匮乏。我后来找到一个跟我妈妈相处的方法，要先跟她强调这里是物超所值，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不能让她就。像这样的爸爸妈妈啊，不适合带他去吃讲气氛的，因为气氛对他来说是不负担，不值钱的。他觉得气氛。他只会在想说，到底这一餐多少钱？对，晚上你像海彩，你妈做的事，我妈也做过。她就说，青菜一把20块，青菜一把50块，这里要吃多少钱？我们干嘛这么浪费？什么东西多少钱？我妈都算过给我听。但是我后来我也想通了，我也跟大家分享，就是计算对她来说也是一个乐趣。我就说，哦，原来这样哦，你好会买哦。你要买这么便宜哦，这好厉害哦，那现在既然我带你来，我们不要浪费哦。既然它这么贵，我们就多吃贵的，不要吃便宜的。好，就支持他的说法。然后，我比较过了相等的这个餐厅，这一家算是最物超所值的哦，要好好吃哦。哎，好，练习从父母亲的角度去思考他们的语言哦，我们试试看。先进广告。好，铁人，听说你家不买卫生纸啊？那你家是用？我们家都厂商赞助了。哦，对，各家餐厅跟他厂商赞助。因为我妈只要跟他去吃饭啊，你也知道，他们那个餐桌上都会放牙签啊、牙线棒啊、卫生纸、纸巾啊，然后厕所也会有卫生纸啊，他这些东西他都会好好的利用。但是他不是偷懒，他就是会拿。哇，这个卫生纸就不错啊，这个这纸很像我们有去以及比较高级的餐厅，它的纸是非常厚的。对。哇，这个卫生纸很好用他就跟服务生说，再给我一些，可以帮我补，可以帮我补，我就用完了补。那个服务生你看奇怪，也没餐桌上也没有人手在用，他就会再补什么牙，所以家里会多了很多牙线棒啊什么，但都会有那些餐厅的名字啊，什么某某餐厅，什么某某餐厅。住在家里像住饭店一样对啊，就每天就哇，所以家里完全不需要卫生纸啊，而且我们家的卫生纸都不是一包一包的，可能都是一堆的，对不对？奇怪，怎么都是一堆的？那我就觉得哇，原来他都是他自己在。我就说妈妈不用这么省，我们这些东西我们都是定期都会去大卖场去采购。他说我没有省啊，我们就去吃饭，那吃饭这些东西它是免费让你索取的。他坐飞机也会打包哦。飞机打包好像，这个其实坐飞机就是飞机就会对空姐就会说，你今天要吃鸡肉啊，要吃牛肉啊，还是要吃什么？那我妈就说，我是要吃鸡肉，然后吃一吃，她说那你可以再给我牛肉，但是空姐说不行，这是一人就是一份嘛。那我今天她说我run回来，如果还有剩，然后我可以给你。对，那我妈就好，她就心不快就吃，她也故意吃很慢哦吃。然后就看东看西看，看你们乱回来了吗？那个我要我要牛肉，你们还有吗？那空姐就好，她就会再拿来。然后说，比方说要喝可乐嘛，大家都倒一杯，她说你给我1罐好了，这样比较方便。那我妈不喝可乐，对，那我想说奇怪，你带1罐干嘛？那而且我说我妈食量是小鸟胃，所以她根本没有办法吃2个餐，我就觉得很怪啊，怎么会？拿2个餐嘞，结果吃一吃，他吃一个，然后另外一个就开始小包包又来了，对，然后我有看到，但我就说，这不能带下去，因为其实很多有些法律嘛，你就带下去你会处罚的。他就悻悻然的就，好吧，那我把它吃完吧。他就硬着，就像刚刚硬吃，就硬吃，然后我说下飞机什么餐厅你也不用吃，因为吃很饱。有一次啊。这是更经典，就是我妈坐那个廉价航空，但是她不知道是廉价航空，她就发现这飞机怎么比往常的还小还挤，那她想说没关系，那就坐，那我们就说没有啦，因为去香港1个小时就到了，就坐，坐半天怎么没有水啊，什么都没有嘛，她说但是有推车啦，她就说那我要那个水，她说这个多少钱？那我妈说坐飞机怎么还要花钱呢？怎么还要去拿着？他就想，他说我要吃东西，我要喝东西，怎么会还要花钱？我就跟我妈解释说因为这是就是比较平价的航空，所以他们这些东西都是要付钱的。他说怎么会这样子？你为什么？这是你们孝顺吗？你们怎么会让我坐这种飞机？喜欢省钱吗？对，但是我也出来
他会觉得，因为他很怕死，他觉得飞机就是一定很破旧的飞机，一定是烂飞机，然后而且是飞机不知道几年了，是不是螺旋桨什么的？难怪我觉得他刚刚进来的时候，那个飞机的声音很大声，他就觉得说，你们怎么会让我坐？你们就是坐这种飞机。他说，如果我这辈子我就坐这么一次，下辈子他只要每次坐飞机，他就会，你坐哪家航空？哦，是不是联航？啊不，如果是联航我不要坐，他就会说，那你们去好了，我不要去。所以那时候那我们就没办法，就是一定要让他去做真正的航空，就是航空公司啦，就正常。妈妈其实她虽然是很节省，但她有自己的那个，你看妹妹哥哥不能做联航，绝对不能，对，他说绝对不能，原来没有吃的，对，不能做，没有东西可以拿，对，飞机可能不够好，好，还是你带妈妈出国住饭店，叹为观止。我叹为观止啊，基本上跟妈妈去出国，像我很期待，我现在带妈妈去住，就是拓展世界观，带她去住好的饭店，感受不一样的那个人文风情。一去妈妈就好像在部队检查，她不准动，全部不准动，站好，因为里面有那种高级的那种，可能是知名品牌的那个洗发的沐浴乳，他们妈妈全部都把它带走。她说这个以后出国，就是家里以后没有都。万一家里不够了，或者要去其他地方玩可以用，所以我等于是不能去用里面饭店的所有设施啊，你全部收刮了怎么办？妈妈自己从家里带我们用过的那个准备要丢掉的，我说啊你从家里带这个很脏，他说不会很脏，用完就要丢了。他就把它带来丢，所以我在出国都没办法用外面的那个沐浴乳、洗发乳。好啊，算了，有时候带他去可能是环保，就是那个环保的那个饭店没有怎么办？就是他们至少还是有那种压的嘛。啊，妈妈也很厉害哦，她没有拿点东西，她也不过瘾。他会拿空瓶来装，装一点回去，又觉得自己又赚到一点，而且他还很守那个法规，他还知道说要带那个50 ml 而已，因为100 ml会被那个航空公司丢掉。哎呦，他又到50 ml 而已，然后他又很厉害，然后他这个人很酷啊，就是他能拿的不能拿他也不知道，反正他就觉得这个很漂亮，就先拿好了。像我们有一次还是 check out 的时候，就是他们说要补800块台币，为什么？因为他不小心拿到一条他们的毛巾，然后我说好，拿了就拿，那么我补800块给他就好了。他说不，我们在大厅里面，他的行李箱全部打开，把内裤一件摆好，找到那件毛巾还给他之后，取消付那个800块钱。可是所有人都在大厅看着我们，在妈妈的内裤，他也不害怕别人的眼光。大妈就是这样，大妈精神就这样子。对，他觉得他赚到了，他觉得被哦这个要收钱，那不要好了，这个800块太贵了。好这个也就是。我也不知道，已经不知道怎么讲他还有那种心灵上的那种，他心灵上的赚到，像饭店里面的饮料其实是都要钱的，而且因为饭店里面饮料本来就比较合理，比较贵，你可能喝一瓶要200块，你去便利商店买只要50块而已。哎，他第一天把它喝光光，我说妈，你不是节俭的人吗？你这样喝一喝，我多花2000块钱，你跟我说你是节俭的人啊？你现在把冰箱的饮料全部喝光光，什么意思？他说没有，我晚上去便利商店把全部补齐。我只要花500块钱，我就喝到他们2000块的价值。他觉得他们心灵上赚了1500块。这真的是心灵上，明明是一样的饮料，其实是一样的饮料，可是里面喝完要2000块，可是他便利商店补回来只要500块，他觉得他现赚1500，他就有一种心理上，我说，那你心上快乐吗？他说，哎呦赚到嘞。他真的快乐，他真的很快乐，所以我也说好，不然我们以后都这样子好了。可是你还要对哦，你不能补到没有的哦，你要补到一模一样的哦，没有补到还不行，还要去看有些饭店是动到就要钱了。还去挑那种可以拿自己补回去的那种，我没有补到那个晚上难睡了，他睡不着啊，补完之后他心很快乐，也不知道为什么，但是这是妈妈的，他的勤俭魂啊，我也不知道说什么，哎，怎么跟他讲他也听不懂，就是省到就是赚到哦，这个深植他心，我也不顺着他的毛了，我就干脆支持他好了，好，你再多拿一点这样子。妈妈的杀价功力一流的，哦，我跟你讲，他杀价他发狠，他杀价杀起来，我不知道怎么有人这种杀价方法。像我其实是很喜欢就是音乐，就是我就跟妈妈讲，我想要学吉他，你去帮我买一把吉他好了。可是他还怕说吉他太贵，他劝我说，孩子啊，艺术不能勉强的，还是你不要学吉他好了。他现在用软性，我说不行，我真的好喜欢音乐哦，你带我去买一把乐器，我一定会好好，以后变成音乐巨星再来报答你。好啊，他真的带我去买，然后他就因为那个乐器就多少钱就是多少钱，也不能杀太多，只能送你一些什么周边的东西。然后妈妈就毛起来啊，这个赶快，这个再便宜1000啊，便宜到那种老板不行说，不然我多送你一包吉他弦好了，你以后弹断了之后可以更换，那一包弦也要就是1000多块钱，这样子我换给你啊，你不要再跟我杀价，因为这是成本。然后那老板已经讲这样，我说好了，妈妈就买了吧，你就当投资我。他说这一包弦1000多，你确定哦？老板说对啊，这一包弦挣1000多，你去查都查得到。他说啊，不然你把我儿子原本那把吉他弦。你也拆回去还你好了，你就便宜我1000块，我儿子不用选也可以。
他把我原本的弦也要退还给他了。我说不是妈，没有弦怎么弹啊？到底怎么弹？他说不，听我的，因为他已经查，他有做功课。对，他在那个拍卖网站看那个弦一包其实290就有了。他送我那个比较高级，他不要，所以他叫那个弦去把它捡走。他便宜1000块钱。我说可是这样杀价没有道理，也没有逻辑，我们会不会吐口水？他说没关系，吐一点口水，杀1000块值得。你妈都杀红了眼，他杀红眼，最后老板真的没办法。弦也送了，便宜1000块。老板受不了了，受不了了，好，赶快这一组你们赶快把这客人全部都给你了。第一次听到这种弦都不要的，到底怎么弹？那我妈就是这样，他卢工一流的。对，然后我就这样也是这样子买到这把吉他。按你说它不好吗？也好像也省到那1000块钱。对，但妈就是没有杀他，心里也痒，也不舒服啦。好，上次去长滩岛画画也是很厉害。哇，这个太狠了，他其实不太懂。他听不懂英文，然后长滩岛其实很多那种外面那个沙画，你们知道，路上是可以写你的名字，然后就在沙滩上作画，然后跟你拍，你可以跟那个画拍照，然后那个就是有点像他们的街头艺人一样，可他们的是有价格的，就是上面写多少钱就是多少钱，你名字几个字就是几个价格。妈妈英文也不好，但是他这个人就是大妈心态，又觉得在国外他喜欢跟人家聊天，因为那个作画的那个就是小哥哥，妈妈很少有年轻的小哥哥跟他聊天的，后来就打开了。瞎聊乱聊，好，最后在结账的时候怎么在吵架了？我怎么了？我就赶快去看怎么？他说他收太贵了。我说什么收太贵？不是你的名字是多少钱就是多少钱嘛？对，因为我妈叫 Christina， 很长一个字，收了1200块台币。可是那个观光地区，你1200块给人家就算了。对。他没有，他说他硬跟人家说我叫 Tina， 他只有4个字而已，他不叫 Christina， 他叫 Tina， 是他听错了。我心想，你什么时候叫 Tina 了？我什么时候我从小就不知道你叫 Tina， 你要这样改名 Christina， 好，我跟他解释好，我妈其实叫 Tina 啦。说没办法，他也没办法了。他说不，他也不想重画，他说不然这样子这一单送你好了。我说不行，不然我付你 Tina 的钱好了。我还付给他 Tina 的钱，然后让我妈去跟原本的 Christina 拍照。他又觉得他自己赚到了。他原本我说你是要这样子，有点这样很没道德。他说没有，他如果改成 Tina， 他也可以啊，他可以改 Tina 的。为了省钱，他为了省钱，名字不重要，名字不重要。Christina 跟他30几年，他愿意改成 Tina 也好。OK， 就这样他也可以。其实妈妈的心态已经是好了，看到海产妈妈自己就先投降了哈，对，直接送到比较快。Vivi， 你带妈妈去香港玩哦，你妈妈也是杀价杀到你翻脸了。对，因为我那时候是因为我跟我妹妹刚出社会，然后领到第一笔薪水之后，我们就觉得说，都没有带妈妈出国过，然后就带妈妈去，然后想说去香港是最近，然后又比较方便的地方，然后大家去之后，就因为去香港，大家的想法就觉得香港就是一个购物天堂嘛，就是要买东西啊，然后吃东西这样，所以我们就带妈妈呢，想说这次就刚好带妈妈可以去买衣服，然后我妈就很开心，她就去试穿，她试穿了之后，她也很满意哦，她就觉得很喜欢，就开始问老板说，这件多少钱？那因为香港人很像他们不习惯有人会杀价，所以他们就说这个就是700块港币这样子。然后我妈说700块港币是多少，我们就换算给她听说就是差不多可能就是2000多块这样。我妈说要修啊，这件衣服要2000多块，她觉得太贵了，然后她就开始跟老板讲说可不可以算便宜一点。然后他们其实香港人是听得懂国语的嘛，他就说。不行，这个就是不二价，他们店是不让人家杀价。然后我妈就觉得说，怎么可能会有东西不能杀价？而且你这个又不是在百货公司，就是一般服饰店，怎么可能不可以杀价？他就说不行，算了，他说算我600。然后那个老板就说不行，这样子650，就老板真的自己妥协，可他脸那时候超级臭，他说650。然后我妈想一想就说不行，她觉得还是要600，反正就来来回回之后呢。那个老板说：“那你到底要不要买？不买的话就离开这样子。”然后我妈说：“当然要买。”然后老板就开始帮她装袋之后，我妈做一件让我们都傻眼的事，她居然把那个袋子就拿走，然后丢了600块的港币在那个柜台，她就走了。她就是霸王硬上钩的概念就对了。然后我们就说：“妈，你在干嘛？”然后老板就真的超气的，我跟我妹赶快掏那个50块，然后给她，就跟老板道歉说：“不好意思。”然后我们就走。结果你知道吗？我们要走出那店的时候，听到那个老板用广东话疯狂的骂我们，真的是很可怕。所以我们其实就是有点害怕，就赶快离开这样。然后我就很生气，就跟我妈说：“妈，你知不知道你刚刚那个行为很不对？”她就说不能杀价，你为什么还是要去凹人家？而且这样子呢，你其实是丢我们台湾人的脸，你知不知道？你这样我们在国外，你不可以让人家觉得台湾人都是像你这样子啊，然后就一直骂他，然后我妈就被骂到就是在路边。感觉上都要哭出来了，然后我就觉得好吧，我也这样也骂得太夸张，毕竟她也是妈妈这样子，而且她
还是因为我们就是出国一个孝行，结果回到家之后，他居然不知道为什么，他那件衣服从来没有拿出来过。然后你就会花那么多力气买的，对，然后他那时候当下又很喜欢，然后我们就问他说：“妈，那个去香港买回来衣服为什么你不穿？”然后他就说：“哦，因为平常在家里面也不需要穿那么好的衣服啊，就是怕弄脏什么的。”可是我跟我妹讨论，我妹就说一定是我害的，因为我把我妈骂得太难听了，所以我妈可能看到那他怕穿出来又被再次被骂之类的，就是又勾起我们这个不愉快回忆。然后他说对，所以他就觉得可能那件衣服对他来说有让他受伤到，心里郁闷呢。对，他就也不想拿出来穿。然后其实这件事情就让我很反省，就觉得说很像对妈妈讲话也不需要这样。我当下自己也太激动了，对，因为当下大家都急，老板也急了，女儿也急了，对，我们大家都很激动，所以我妈整个快妈妈也急了，赶快要走人了，急了。好，所以问一下，有时候我们这个动作慢一点，多个想法哈。这个翠芬你怎么看？如果他妈妈是蛮夸张，如果你是 Vivi， 你会怎么做？因为杀价这件事情就是要付出最小，获得最大。所以你如果觉得让他觉得他没有占到便宜，他那个不甘心的感觉会一直延续。所以像我有些朋友，他们就是说，跟店员私下说，你就让他杀到价，我再补给你。偷偷跟店员讲一下说，待会我会补给你，或者使个眼色说我会补差价给你，然后他也满足到他这个补到差，就是赚到了那种感觉，他们可能比较需要，所以有时候可能看一下现场啦，有什么小礼物吗？可以送给我吗？那如果都不行的话，就是跟他说，我待会补给你。好了，说就600了，待会那100我再补给你。对，对，学起来，就不用纠正妈妈，其实是没有用的。还是让我们3个妈当朋友，感觉他们可以省出一栋房子。他们3个成立一个团，好不好？可以去对啊，他们可以省出一栋房子出来。先进广告。好，铁人的妈妈也是挨骂的哈，挨铁人的骂，被你骂到不敢去星巴克，发生什么事情？对他们来讲，他们星巴克咖啡可能有时候买1送1啊，他会知道哦，有那个他才会去。但是有一次他去啊，那星巴克其实咖啡可能一杯150啊200都有到这个位置。那他觉得他们平常在家泡咖啡或者在外面煮咖啡都很便宜，可能50块啊，超商咖啡都很便宜。那我妈就很喜欢跟朋友去那边抬杠，她喝完了嘛。那内用杯其实很漂亮啊，弄很好。对，他会把它洗干净，洗，然后就会拿给那个店员说，可以帮我包起来这样。他会把内用杯包起来。内用包为什么？这不是留给星巴克的吗？但他不知道，他不晓得啊。结果那个店员其实，但他有跟店员讲，因为他还跟他要个袋子，说你这个袋子可以帮我装起来，我喝完了，而且我帮你洗干净了，然后就杯子要包走，结果。那店员就说，不好意思，这是这是店内专用，不是外用，你可以用我可以帮你倒在外用杯，你喝不完干嘛？这是店。他说没有啊，你们咖啡这么贵，然后这杯子为什么不能拿走？那店员就跟他讲说，那你可不可以往后翻？你那个杯子翻过来就会有店内专用。对，他就会大家就悻悻然，他就很不爽。他就说好，那这样我以后不来了，就反正就丢了。以后不来。然后他回来他回来会跟我抱怨说，我们去星巴克喝咖啡啊，然后怎么样，那个杯子，我说杯子当然不能拿，你没看到他们有在卖那个杯子吗？我们去吃豆花也没有把碗带回去啊。对啊，我就要讲这个，我是说我去餐厅，难道你去餐厅吃饭的时候你要把它盘子带走？对，他说没有啊，这咖啡他一杯咖啡那么贵，不是就是杯子可以带走吗？那我说以后我带你去，那你要买什么杯子？他说我没有喜欢那个杯子啦。我根本不喜欢那杯子，你以后不要带我去星巴克，我不要再去了。他这个地方就是这样，他就更小，他就觉得咖啡不值这个价。对他觉得不值这个价，说我以后在家喝就好了。我也就很傻眼，那我就是有点就是屡劝不听啊，真的是会变这样。Vivi，你公公有个举动你觉得很困扰？对，因为我公公他的工作是在那个展览馆当那种清洁人员，那他们呢，因为有时候一些展览的活动。结束之后，就会有很多人、民众啊，或者主办单位，他们都会拉一些东西、遗失物品这样。然后他们有个柜子，就是专门放那个失物招领。那失物招领太久，因为东西会一直越来越多嘛，所以太久了之后呢，他们就会清掉。然后我公公这时候就会开始启动那个，看一下，有没有什么东西是好的东西可以带回家，因为反正都已经要丢掉，这样他们也觉得浪费。结果有一天呢，因为我儿子比较小的时候，其实是有一段时间是给我公婆带，然后我如果放假的时候，我就会去带他。然后有一天我就去了我公婆家的时候，就发现他穿了一件不是我买的外套，然后我就说，爸爸妈妈，你们干嘛浪费钱去买外套给他？他外套已经很多，如果你觉得他缺，你跟我讲，我带回来。然后公公跟我婆就很得意说，不是，这不用钱的。我说为什么？他说因为
是人家失物招领放太久的外套，他觉得这个新锵锵哦，新锵锵这个哦，而且这个尺寸刚刚好，就是带回来给孙子穿。然后他就一直跟我说，你不觉得他穿起来很好看、很帅吗？然后他就可能看得出来我就是在那边面有难色的，他就说。不要担心，不要担心，这个衣服我洗过很多次，而且我都晒阳光也晒了很多次，都消毒过，很干净啦。然后我不好意思拒绝，我就说哦，好，但是还是有跟他们说，如果以后小朋友缺什么衣服，都可以跟我讲，再买回来。然后就把我儿子跟那个衣服一样带回家，带回家之后我就立刻把这个衣服脱掉，然后丢到那个旧衣回收箱，因为我不晓得大家。还是因为有孩子的妈妈才会知道这件事情，就是其实小朋友的衣服是不能乱穿的，因为衣服上面很像是传说有一种就是会有那个人的气场，所以你是不可以乱穿别人衣服。像我们的观念就是说，如果今天我们都会觉得说，哎，这个小朋友长得很好养，然后很乖，个性很棒，品学兼优，不知道什么，就会特别去跟他爸妈要他的衣服，就说，哎，他的衣服可不可以？如果 OK 的话，就是给我一件这样。对，穿不下的话，就是感觉要转运的感觉。对，会有这种感觉。所以我就想说，这衣服你又不知道是谁的，它的主人是谁，你怎么会给你的孙子穿？这对我来说就是我不能接受。然后因为我公婆也很喜欢捡玩具给我们家小朋友，那他很有趣的是，他有的玩具是已经很破烂，像我儿子就说。他有一天带回来一把枪，我就说你为什么有这把枪？他说阿公给我的，可是那个枪已经断了，然后我公公就是用胶带这样把它粘一粘，就又变成一把新的枪。然后他就说因为我儿子喜欢枪，所以他就看到他就把它带回来，然后我就觉得超傻眼。然后还有就是我公公有时候他跟我婆婆会去海边玩，然后我儿子有一天也展示了一个礼物给我，他说这是阿公给我的，结果我们俩一看就傻眼，因为它是一个很可爱的盒子，卡通人物的。然后呢，他就说阿公去海边玩，然后看到就是就是沙滩上，也是人家可能没有带走留下来，他就把它带回家，结果打开里面全部都沙子，但他还是把它带回家。那还有一次也是我们就是他说主办方好浪费，他居然把一整袋的白胶没有用到全部丢掉。白胶要干嘛？对，然后他就想说我们家小朋友是学生嘛，可能可以用，他就把整袋捡回家，然后呢就很开心拿跟我们说，这个我捡的，然后人家不一样，看办活动就是这么浪费，你看好好的啊都没开什么，就叫我们带回家用。结果回家之后，我就想说好吧，那我拿一条来试试看，结果打开。里面白胶全部都干了，就是整袋都是干掉的白胶，然后我公公以为是好就给我们，结果害我要整袋的拿去垃圾桶丢掉，就是会有类似像这样的问题。OK 哈，就是这个长辈很爱捡东西哈，对，怎么办呢哈？你要不要帮忙回收呢？Vivi 这个讲的这个，其实铁人你很有感觉，你妈也是各中好手。现在是每个礼拜3会有那种大型的家具回收啊，你如果家里有不要用的家具，你就会打到环保局说，环保局我家里有什么椅子啊什么，然后到环保局跟他讲说礼拜3啊，他们说礼拜3呢，请你放在楼下。然后哪个位置，大楼哪个位置，然后礼拜4我们早上会有人来收。然后我妈每个礼拜3其实都很忙，她每个礼拜3都会去看有什么东西是可以捡的，比方说椅子啊、小边桌啊。有一次很夸张，她捡那个床垫，那种床垫，因为可能家里的床垫，她捡那个床垫回来，但是她搬不动嘛，她叫管理员就是一起倒沙缸，就是把它这样搬。我就觉得。你怎么知道人家是不是生病？人家是不是长辈过世或怎么样？对，我会讲得很严重，因为其实你讲的不下他，他不会没有感觉，他没感觉，他几乎没感觉，他觉得就是左耳进右耳出，一定要吓他说哦对也对啦，那怎么办呢？我都捡回来，我说对啊，你都捡回来还好不容易搬上来，你还不是要把它丢掉？他一讲了他就会知道，但是会出来他还是会有，好像是有人脑中就礼拜3他有一件事要去做，就是要去那边看。然后去看能捡什么就捡什么，他觉得一定会有好东西，会捡到宝，会有时候还真的会，对的话讲。好，这个3位的妈妈都有非常雷同哈。你的妈妈听说对二手货是 CP 值大师，她自认是 CP 值大师啊，她会上网去，因为妈妈不知道为什么她喜欢玩社群，然后去看一些社团，然后买一堆有的没的东西，然后你买有的没的那算，那你也不管她的开心就好。她有一次打来问我说，儿子啊，那个你的手机多少钱啊？我说，我买新的4万多块钱啊，是不是 logo 是什么？我说就被咬一口的苹果啊。他跟我说，
我买到一个1万多的，而且我的苹果是满版的，没有被咬一口的。我心里想，那就是假的啊！你怎么没有被咬一口的？那就是整个苹果，那就是买到假的手机啊！你花多少钱？我花1万多而已。他很骄傲，他觉得他花了我1/4的价格。你妈有那种竞争性格嘿。对，他就买到。我说你这个就是买到假，他说没有，很好用。他嘴巴硬说很好用，然后就这样用。我就说你确定要很好用？用没2天，他就开始怪，因为这是假的。他说没有，这个是真的，手机真的有来，而且他真的是满版的苹果，没有被咬一口的。他也是嘴硬，也不承认，他就觉得自己手机有问题而已，他觉得自己是衰，他没有觉得他买错。然后像他也很喜欢他自己节俭，他也很喜欢盯着我节俭。像我是很喜欢一些可能潮流的衣服啊，什么像对潮牌，像 Supreme 那个是我自己非常喜欢，他也知道，他就觉得我每次都花这么多钱在 Supreme 上面，他觉得很浪费，一件 T 恤7、8千块钱。然后一件帽 T 可能1万多块钱，他说你不要这样子乱花钱，这个衣服以前他们390可以穿很久，那他觉得我这样乱买，他帮我去找好了。他说他有一次真的还不想给他找到了，他说你喜欢的那一件，他花了390就买到了。还有 Supreme 390 390，还有我说你就被骗了，你不要闹了。他跟我说真的，他 po 给我看真的 Supreme SUP， 我说。好像真的有这个款式可是怎么可能390？我就满心欢喜，因为我从台北回台中说好，那我来看一下你买的这件礼物，390你买到的 Supreme 是什么 Supreme？ 后来反面我翻开来看，是 Price 是 Surprise， 哪是 Supreme 啊？他一点英文拼都不会拼。然后我还跟他说保证是正的，保证真的是 Surprise 啊，就 Surprise。他哥给我一个 Surprise， 我说妈你390买一个 Surprise， 我说我妈还跟我说前面就是印这样，我说前面印这样。可是后面不是印 RSE 好不好？然后他还就觉得说没有这个穿这个就好。这个卖家还蛮幽默的。前面对我妈也蛮幽默的，我妈还觉得这个比我买的好看啊。可是你要怪她，好像我也怪不下去，觉得她很可爱。那为什么他们那么喜欢捡便宜呢？我们马上再回来。好，冰冰，你说你爸妈会去农田里面捡农作物啊？对，因为我们家是在乡下嘛，我爸妈自己就是农夫嘛。那其实呢，乡下会有个状况，就是说，当那一年的农作物是盛产的时候，就生产太多的时候，那中盘商有可能就会发现说，他来这边收购的这个成本，其实是比你卖掉的，就是他不划算，他就会干脆不来收这一块。比方说什么红萝卜。然后白萝卜之类的，他就整块。那这些农夫他怎么办？他就会开始开放让大家捡，因为如果说你没有捡的话，他一样就是打下去当肥料，很浪费这样。我爸妈听到就是就会知道说哪一块田。就是后来人家不来采收了这样子，然后开放让大家捡，然后他们2个就会骑着机车，然后拖着那个3轮车这样，嘣嘣嘣嘣，然后带很多麻袋，然后就去那个田里面就开始疯狂的捡。然后，因为他们常常都捡好几袋麻袋，然后麻袋一袋很重，有可能40、50公斤都有可能。然后2个老人家就在那边搬回，就是把它搬回家。搬回家之后，他就开始分给那个左邻右舍。分完了之后还是剩很多怎么办？因为左邻右舍也会去捡啊，所以有时候发现，有家户大家都有事。因为我妈妈家是在那个娘家是在高雄，他们就把它全部收一收之后，就开车开到从我们家住云林。开车从云林开到高雄去，然后把这些农作物送给我们在高雄的亲朋好友。那有一次我就跟我妈说，你知道人家中盘不来收，就表示这个农作物非常的便宜。那你的油钱跟过路费，也许就可以买。爸妈几岁了？我爸妈快70岁。我还是要说，从这边看，他们身体很好对，这样子，对啊，很有热情跟精力，很棒哎。对，然后他们我就说你这样子，你有没有算过你的成本？你油钱、过路费，然后加上采收时间那么辛苦，他们不如就是让亲戚们直接在当地买，也许都还比较划算这样子。然后因为他们常被我骂嘛，他们就是都很无奈。后来有一次，我爸就忍不住，他就跟我分享说，其实他们不是因为钱的问题。因为他们捡那些农作物，是因为他本身自己是农夫，他们没有办法看到农作物在田里面烂掉，然后又加上不想浪费，对，不想浪费，然后又加上说，我们家附近有一些独居老人，是真的就是
身体也比较弱，他觉得我们减一减之后可以去帮助别人，然后拿回去高雄的时候，他说这些亲戚看到这些东西是免费，你知道长辈说免费的，好开心哦，哇，大家都拿很开心，大家有志一同都好开心，他就会有一个成就感，所以他就觉得说，做这件事情不是用钱衡量，是一种开心喜悦，就是一起分享的概念这样。那我觉得其实挺好的，只是不要过度劳累就好了，这是很好的，又开心又可以这个运动。对，海仔，你说你去露营，跟妈妈去露营，这个露营的便当都会带回家。我跟你讲，我以前节俭我是这样，我会带回家，是因为我可能录完一个，然后我就把我吃不下，或者我早上有吃，我就把它带回去当晚餐。但也是跟妈妈，我第一次跟妈妈生气，带妈妈一起去露营，然后录完也是赚电视台都有便当，对，他一次拿了8个走。把别的节目一起对他有问，但为什么你拿8个要干嘛？这个放着隔天吃也不健康了，你就当下你要吃2个，他可能到门口卖吧。对，我就想你拿8个到底要干嘛？而且我一直因为在电视台里面我不好意思骂，我就出来我就觉得你这样子让我很丢脸。你每次拿8个，万一人家要吃，你都跟人家开口要，人家也不好意思不给你。人家要不要是其实你要你就拿2个1个，你要车上吃都可以。你要8个很奇怪，你要帮全家都要是不是？我们可以自己买，这样人家会怎么想我们的？我就问我弟。就是打给我弟说，你去载妈的时候因为我还是他一提个8遍很重，我说你去载他，因为他在台中车站，你去载他。我说叫我弟去载我妈，那我说他们拿8个便当要干嘛？他说没有啊，妈去把它拿去分给台中的街友，街友吃。然后我听到这个时候，我才说我刚刚说他很瞎，我才自己有点潸然泪下。我怎么用这种小人之心在度他的这个大量，就是他的大爱。但他也很节俭，他有爱心，竟然也是跟电视台拿来的，他竟然不自己去买，他就从电视台拿了8个便当。可是他也觉得，他后来跟我讲，他就跟我说，因为他看很多电视台，其实有时候晚上最后一场了，没有吃完，他们也是回收，就是他也不想要浪费，他趁还能吃的时候拿回去给就是台中的街友这样吃。他这样讲，我会想，好了，你有这个心态，那我跟你道歉，我不是故意这样子骂你的可是如果我们真有爱心的话，你也不要这样提，你都有一把年纪了，我们不如我给你钱，我们就是买给街友，或是我们捐点钱做爱心都好，你这样子也很累啊。我们还引发这种不一样误会，然后别人还看我们还以为我们真的是就是为了几个便当，然后妈妈把几个全部便当干走这样子。其实发现爸妈身上有很多美德我们自己都可能都遗忘了他们动出来想起来说是不浪费可以做这么多事情。对，你妈妈也做过类似的事情。对啊，因为其实我妈上了年纪，我们家里就比较没有开火，所以说我妈有时候会去买便当，或者是我们小孩子会去买便当，但是她很喜欢自己去买。因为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就是因为自助餐其实很多都是2菜1汤3样，就吃的会比较均衡。那我妈就很喜欢去买，但是永远她买的便当都会比我们便宜，那便宜大概可能超过1倍。比方说我现在自助餐，因为现在真的是个专业，现在物价很高，然后我就夹菜，你可能随便夹几样，因为其实我们都吃很多嘛，夹，那阿姨就200，就是你绝对比便当原本，比方说我一个排骨饭还贵，几乎将近1倍。然后每次我们就觉得很不划算，但是我妈每次买回来一样的菜，她可以买100，甚至买80。那我想说，奇怪为什么呢？结果原来我妈妈她有个秘诀，就是说，比方说我们现在6点吃饭，她就会7点半再去买。为什么呢？因为比方说我现在晚上6点吃饭的时候是很多人嘛，那大家就是正常的用餐时间，她会在正常用餐的7点半的时候，人家也可以讲难听一点就捡菜尾，就是会剩菜，会剩很多有的没的，但是隔天也是倒掉，再不然就员工处理嘛，他就会开始那个便当店老板跟他已经好像姐妹一样这个我这个给我，这个给我，这个给我，他就会全部都加，他会把剩下的，比方说我今天青菜可能只有1点点，他会给他剩这位1点点了，来这全部给你。他就会捡了很多市场餐厅的概念，对，就要捡了，那你就会觉得哇，那一个便当买回来可以3个人吃，因为已经满满的。但是他说他很得意他说你知道我买多少钱吗？这个才120块，他就会哇很骄傲。我们后来本来就是说我们用餐的时间，然后不好好用餐，但每次都要拖到7点半、8点，然后才能吃饭，就是要拖到那个时间点。那我也很不解。那有时候他会喜欢去超商。比方超商，比方说晚上10点、11点的时候他们剩下，因为超商的便当其实都一天集齐的，那集齐的便当会集齐的但有些像 7-Eleven 或什么，他们甚至会用送的，就是是给的，就店家会给，他就会去捡这种集齐的便当。然后我说这个便当你是要隔天中午吃吗？那也是过期就后来我就是
也是觉得说这样会吃坏肚子，这样你看生病会更惨。但是他说没有，他有时候会去他知道，因为我们家一条街，他那邻居每个都认识，可能他走下去，他每个会打招呼，他知道哪一些人比较生活困苦，然后哪一些人会没有办法，然后甚至没有体力，他就会去捡那些便当去给他们说，这今天可以吃啊什么什么的，他就会这样子每个。他会挨家挨户，也没有到挨家挨户啦，但是他就会就有几个就去捡几个，就给人家去做好事。那我听了我就觉得就有点误会他，就觉得说这样也是他好的地方。真的哈，这个其实是很棒的一个特质哦。问一下翠芬，我们年轻有时候看长辈这么勤俭持家，有时候觉得哎呦就拍谁哦，干嘛这么节俭，有必要吗？现在我都会赚钱了，要怎么样彼此理解这种心情呢？我觉得第一个要了解他心理的状态啦。那如果像刚刚3位后面讲的，都是要让他觉得他其实是做善心，然后物尽其用。那其实我会鼓励他说，原来是这样子哦，但你就是不要超过你的范围，你就可以去做你喜欢的事，然后鼓励他们去做他们喜欢的事，对这些就是爸爸妈妈来说，在心理上也是健康的。OK， 其实今天听大家的分享哈，感觉上听了很多的父母亲都抱怨奈安奈哦，但这里面父母亲的种种奇怪的举动，继续其实都是爱，我感觉到是很多的爱哦。那他们这个不浪费的精神，也让这个物尽其用，也懂得分享别人哦。所以或许我们也要看到他们性格中非常可爱的那一面，然后学习用他们觉得好的方式来好好的爱他们，不只是用我们觉得好的方式，一起加油吧，拜拜。